9月26日，胡军、吴京、朱亚文三人现身在电影《长津湖》的首映礼现场，胡军还晒出了他们三人在后台一起吃汉堡的照片。画面中可以看出，吴京身穿绿色上衣，下身穿着牛仔裤，胡军则身穿黑色皮衣，朱亚文打扮得很帅气。三人同坐在沙发上吃汉堡时，认真的表情更是搞笑。吴京的脸憋得通红，疑似被噎到，三人不顾形象的样子与正经时形成反差。胡军发文时还直言一个人吃不饱，网友纷纷笑话他。不过这样的发文也是非常真性情了，很多网友看到胡军的发文后留言道，太胖了就不好意思再吃下去了，这三人的表情都很有意思，你少吃点吧，都在为胡军的身材考虑。三人的演技都很好，吴京主演的《战狼2》创下了当时中国电影票房纪录，朱亚文也曾出演过《红高粱》等多部精彩的影视作品，他们三人因共同出演电影《长津湖》而相识，成为了很好的合作伙伴和朋友，未来也祝愿他们三人在事业上取得更好的成绩，祝愿《长津湖》票房大卖。